这是一次本地鱼苗，每年春季一到，那必然要做的就是放流了。兄弟们，还是那样子，准备开启今年的首次放流。资金紧张，只能买3000块钱凑凑数啊。今天带大家看看我的慢节奏放流啊，也把经验分享给你们。首先来当地的渔场来买鱼苗，同老板提前联系好了，清早一过来就拖网捉鱼。瞧这个头啊，就是我想要的。价格嘛，不管大小，按2块一条算。然后分批次把鱼苗拖上来，筛选合适的个体，直接放入氧气袋，把氧气一气呵成，总计1500多尾。这回的放流点很偏僻啊，水质虽好，但遗憾的是难寻鱼的踪迹啊。兄弟们，这个鱼还好，没什么问题，但是温度太高了。接下来过温过水啊，为了防止过温的时候氧气袋冲掉，所以在这里堆一个奶水坝啊。奶水坝并不是真的奶水啊，主要用来顶住漂流下来的氧气袋，尽量用大鹅卵石就可以了。接下来把氧气袋全部搬下来，这样过温还是比较稳妥的。想起之前放流的时候飘走的一袋，简直太可惜了。就这样等待20分钟即可啊。兄弟们，过温差不多了，看一下鱼的活力，还可以哦。过温过后就过水啊，这个大箱子利用上，别放水了。这个全程先不要加溪流3点水，这些氧气袋里面的水和鱼足够装满水箱。兄弟们，接下来就这样子啊，往里面加新水就行了，慢慢这么加，大概加个10来分钟就差不多了。过温过水后，大家是不是觉得可以放流的？那就不是慢节奏放流了。我追求的就是稳字啊。这边咱们要搭设一个网箱，把鱼全部倒入这里面养一个时间段。看这画面，密集恐惧症可以闭眼的。当然了，反过来却是钓鱼佬的最爱。户外啥时候能这样子保护，那不得上天啊！我这样子弄的目的很简单，尽量筛掉那些不适应的、受伤的鱼苗。就这个样子，我们养3个小时到4个小时。兄弟们，过去4个小时的看一下鱼啊，看还可以啊。先把那些淘汰的选出来啊，没用的这些鱼。这种也选出来没用的啊，看这种也不行，太伤了。兄弟们，准备放流去了啊！我朋友看我经常放流啊，鱼苗都是一车一车的买，以为我挺有钱，找我给周转装修钱。现在大环境下都不宽裕啊，我最近手头也紧，就让他去试试抖音钱包里的放心界。打开抖音，在我的界面下进入钱包，点放心界，激活额度后跟着要求申请，最高额度20万，等他工资发了还上就行。这种感觉真棒啊！问兄弟们一个问题啊，你说我经常这样子放流，你们会不会看腻啊？这才是自由自在的感觉啊！哎呦，兄弟们看一下还有多少？哎呀，还有这么多，放不完，根本放不完啊！啊，这一桶啊！兄弟们，你看这边啊，鱼都跑到公路上面来了，只能再捡下来了。说真的，作为喂鱼2年半的养鱼佬，最爱的就是鱼儿在水中自由自在畅游的感觉。我觉得平时多看看这个画面，还真能忘掉不少烦恼。